你好，请讲，请讲。领头鱼，领头鱼，醒醒，醒一下！喂，起床了，起床了！醒醒，起来连麦了！我操，怎么起到我了？来连麦了，起来连麦，别睡了！喂，起来连麦，起来连麦。护身风我卡不卡？我苹果不卡，起来连麦，我千兆宽带没问题吧？没问题，快点啊！不是你老是黑小米，黑那个米儿干嘛？你说菊花不好，我能理解，你为什么要黑米儿呢？你给我个理由，我很不服气啊！我虽然用苹果，但是我很爱小米，就是我觉得我很认同你的那些什么菊花什么那些观点，但是你这个观点我有点不认同，你能不能说服我一下？就是我想改变一下我的思想，我是来学习的。我等你等着睡着了，敷着面膜呢，你知不知道那个面膜干了，粘在我脸上，我还舍不得睡觉，明天还要加班到9点。4、5、6要加班，你能理解一下我吗？你用的什么手机？苹果12呀。苹果12。那你的意思就是说，我不应该说某米不好呗？不是说某米不好，你可以说某米不好，但是我觉得某米没有那个菊花那么恶心，你知道吧？你赞不赞同这个观点？我赞同，这个我赞同，没毛病。对呀，对，一是一，二是二，但是我觉得米儿那个有时候确实把消费者当猴耍呀什么的。你等一下啊！我不知道你为什么对我有这么大的，我说我对就是我给某米开方把叫这什么叫开方把脉，不代表我对他有这个敌意啊！我对他提意见，不代表我有敌意啊！那我哪用的手机就是某米的手机啊？我认为目前在我们这儿来讲，就是你除非说家庭条件特别好，对吧？说你说给你老年人买个苹果，你无所谓的，那我没这个钱。我承认我没这个钱，那我给家里老年人买手机就买某米，就除了苹果之外，我的选择就是某米。我甚至我还是某米用户呢，因为我给我奶买某米了，对不对？听，我看你那切片了，知道吧？胡生峰，我是从什么时候知道你的？我从那个拍案那儿知道你的，你知道吧？你那个时候我从那个拍案知道你的，然后这两天上班妈压力太大了，然后看你视频了，然后你那天连麦，你用什么手机啊？然后你说是什么米儿吧？你这我就感觉有点那种歧视小米用户了吧？我怎么歧视？虽然我问你，你真是搞笑啊！我问你用的什么手机，对吧？什么手机就什么手机，怎么存在歧视呢？你内心这么自卑吗？我没有啊，我认为他东西挺好的呀。挺好的，那你就说呗，对吧？我用的是某米就行了呗，我也没说什么。那你怎么就黑那个小汽车了呀？我没钱买，那是我的，不是我没钱买，你还要黑他？那销量一不好，人家一倒闭，我怎么买呀？他倒闭关我什么事？等我有能力的时候，那不就退市了吗？他倒闭关我什么事啊？我买不到呀，我只能开2手的。那你现在下订单了吗？现在？我家猫昨天没来爬。就是你没买呗？对啊，没爬。你光嘴上支持呗？那你要我怎么支持你？对呀，你看你本身你也没实力呀，是不是？但没实力不是本身没实力也不丢人啊，我也没钱买。对，你本身也没实力，你搁这儿什么？我说了他不好，他就倒闭了。要真好，你不能自然有人买。没有，不是，胡成峰，你听我说一下，不是我今年是23，我该支持的我真支持小米，我给我妈买的也是小米，你知道吧？不是说，我觉得中国还是有良心的企业，我大部分手机可以支持，知道吧？手机嘛，3000、2000的可以支持。这个某米的汽车是真支持不起，没钱，说白了就是没钱。不但你没钱，我也没钱，知道吧？你小米某米汽车好不好？好啊，买不买？不买，为什么？没钱，知道吧？但是人家造价，你问我好不好，我也说好。你让我问我买不买，我还是不买。为什么？因为贵。行，那你别买，我买行吧？我睡觉了，我取面膜了。好，接着做梦吧啊！好，祝你好梦啊！祝你好梦。行，我好，明天还加班呢啊！拜拜。下一个啊，感谢各位看完本期片，更多内容请关注护城风，注意是简体的 ，UID 498697661。切片内容请关注我护城风，注意这个护是繁体的 ，UID 90473880。切片为我个人爱好，非护城风本人账号。谢谢大家。